观众朋友晚安，欢迎起来 Focus 全球新闻。相信大家一定高度关切 Delta 变种病毒目前在全球无孔不入的实况。那么今天呢，我们会集中这个部分分国别来报道。首先要来看的是中国大陆，也曾经在广州出现了 Delta 变种病毒，而广州呢，在今天已经全面恢复成为低风险区，一切回到正常了。中国大陆呢，到26号为止，全中国的接种疫苗已经超过了11亿6000万剂，覆盖了6亿3000万人，所以中国的接种率目前已经超过了40%。中国大陆的疫苗能不能对抗 Delta 的变种病毒？中国大陆的抗疫专家钟南山接受央视的访问的时候，公开指出，他说从实验室还有广州，从5月21一直到6月第2周，这整个4个星期的总体疫情资料来看，中国大陆的疫苗对于 Delta 变种病毒的保护力足足有60%以上，对于重症的保护力接近80%。那么广州这一次呢，爆发的这个新增确诊呢，几乎90%以上都是 Delta 变种病毒，所以广州过去这4周所发生的个案，对照有没有打过1剂和2剂中国国产疫苗，以及没有防护力的人，那么这个数据对照之下，使得钟南山说出了他确信中国的国产疫苗对于 Delta 变种病毒有防护力的话。在通往越秀区的方向，我们可以观察到车流量已经开始大了起来，并且已经有了一个拥堵的状况。早上出门上班缺愁涌现，广州荔湾区终于宣布全区降为低风险等级，市民要开车出城、搭地铁、公共交通出行不再受阻。就是有点激动吧，因为可以上班的嘛。对，之前是在家里憋的时间太久了。街道恢复过往热闹，中小学、餐厅也能复课复工。广州统计，从5月21号掀起的这波疫情，共有166人确诊，其中有91名患者已出院。当地见识到了 Delta 变种病毒的威力。166个病人之中，有发热的病人达到了80%多，其中高热的患者达到34%多，还发现患者从普通型向重症转变的时间很短，可能有些第3天、第4天、第5天他就转变过去了。能成功压制 Delta 变种病毒，除了医疗救治，还有频繁的大规模核酸筛检。有区域从封闭到解封，至少检测了10次。大陆抗疫专家钟南山甚至直言，如果没有疫苗跟有效防控，广州这次疫情确诊数将是上100万。要是我们没有采取有效的措施的话，我们的这个 model 显示什么呢？这同样的时间，29天、30天，广州地区将有730万人感染。钟南山还表示，由于大陆有近90%国外来往旅客都在广州和深圳，两地用普通饭店作为隔离饭店，难以避免交叉感染。因此广州官方已选定在郊区建设国际健康驿站，占地有25万平方公尺，将提供5000个独立房间，严格执行入境人员隔离。另外对抗 Delta 变种病毒，大陆疫苗效用究竟如何，也有新数据。 Delta 病毒株从实验室的资料，以及从广州160多个有限的资料里边发现呢，用这些密切接触者用了疫苗做完全程的，和没有用疫苗全程的，对他的病感染有60%以上的保护作用，对他的重症有接近80%的这个保护作用。大陆疫苗对 Delta 变种病毒有60%保护力，但钟南山强调的是采取灭活技术的疫苗，其他技术路线还未有数据。截至到26号，大陆累计疫苗接种超过11.6亿剂，覆盖超过6.3亿人，接种率已达40%以上。我们今天打的是一次性的康希诺啊，打一针就可以了啊。为了加快施打，像上海近期就开始提供军事科学院权威团队和康希诺生产的一针式腺病毒载体技术疫苗。目前上海有多个区域施打率超过了70%。这个也为了自己健康嘛，也为了这个大家一起健康，抵制这个病毒嘛，这个是必要的。香港在上周出现首例感染 Delta 变种病毒的本土确诊后，连2天
单日都有破50000人接种疫苗，特别是26号当天就有58400人施打疫苗，刷新纪录。不过，感染变种病毒本土确诊也再添一例。启动封区检测，首例感染 Delta 变种病毒的地勤人员，其密切接触者一名24岁女子证实也染疫，包括她的住所、工作地点都要列入检测范围。因为有人要翻工啊嘛，咁你如果唔强检啊，你翻工个地方人哋系唔俾你啊嘛。直到28号凌晨，微风区域才解封，有390人完成检测，没有发现新个案。但尽管如此，已经有感染 Delta 变种病毒的本土确诊，香港防疫氛围又再度紧绷起来。TVBS 新闻综合报道。